今年又没考上。同学，谢谢你。我结婚吧，我明天就去领证，怎么样？以后这就是我们的家。我现在感觉我像在做梦。陈太太，哈佛大学医学院秋季入学，我考上了！放开我！现在你妈不同意你带我去美国，你自己去吧。我走了，回老家去，这是路费。